的天气好好呀，真舒服。哇，是云朵耶。其实是用娃娃的棉花和塑料瓶放入小米灯做的云朵灯哦。沿着瓶子沾上棉花，加上绳子就好啦。在漆黑的夜晚有云朵灯相伴就不怕黑啦。喝剩的奶茶杯取瓶盖，用了溶胶沿着瓶盖环绕上麻绳，在底部打一圈小孔，准备好装了小花的瓶子，将它们绑在瓶盖上，加上挂绳，风铃就做好啦。随风飘动旋转时最美了，简单又好看。再在瓶子上打三个小孔，侧面两个，底部还有一个哦。画一个可爱的兔子，剪下，将三根吸管粘起来，放了三个孔里，把小兔子粘上，把它的小手剪短些，粘上兔子的拳拳，再给它装饰下。可生说的可爱兔子就完成啦。本期互动话题，你知道兔子最爱吃什么吗？如果喜欢我们，记得点赞和关注哦，我们会不定时抽一位粉丝送出礼物。